小时候我就听我爸爸说过，中国是吉尔吉斯斯坦的大海，然后我们是中国的汉码头。之前我不懂这是什么意思，但是经过在中国的留学经历，我现在终于明白了。我叫西林，来自美丽的吉尔吉斯斯坦。我爸爸的名字是 Hello Lahimo，我的名字是 Hello Selimo。2020年，作为教二代的我，也来到西安交通大学。我爷爷，给我说过，陕西西安的蓝田，我们的祖先就是从那边过来的。我从小就知道，我和中国与西安有一个这样的一层关系。1993年，我的父亲作为早期的留学生，来到西安交通大学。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与父亲一样的向往中国，向往西安，大概是因为我们的祖先早已在丝绸之路上埋下了与中国有世界交流的种子。开始学的时候，没有人来这个地方上学，因为我在交大是独联体唯一的一个独联体的留学生，但是我都不知道中国在哪呢。但是我就记得爷爷给我爸交代的说，有机会的话去陕西，有一个陕西西安，有一个城墙。我的爷爷也曾经多次回到陕西，他还登上过1993年陕西电视台的春节的联欢晚会。你好，那我来向大家介绍，他就是前苏联托克马克市的市委副书记，全苏回民协会副会长黑老五，伊布拉基姆·齐洛维奇先生。你好，你好，你好。Очень приятно。这会儿叫我表几句陕西话，好不好？换频道了。老少小大都想陕西，一代给一代传，一代给一代说，就是到了中国，眼睛要在陕西来一下呢，把这老家看一下，把老舅妹看一下，就是这就是呢。我们公司的老总周总，他就陕西人，陕西咸阳的，他那边已经可能待了20年了。03年，我们就在比什凯克市，我们就做了一个在中亚地区第一家叫吉尔吉斯大唐商品分拨中心。当地人对中国的这些电器啊，还有这些小家电类是非常认可的。最近我们还在做一个国际汽车城的一个项目，因为我们国家的电动车现在呢在周边很受欢迎。去年呢，就据海关统计，就比什凯克一个月10万辆车，想把吉尔吉斯作为俄语区的一个前置仓库，吸引俄语区的人。不是说我们要做大，是中国的市场的这种产品的更迭，推着我们就不断就起来了。这个电车全是吉利。对，不，这边全都停的是吉利啊，那边停的是电车，这边是吉利车。经过去年中国中亚峰会到至今，现在呢，确实的就是不管是从商品，还是两国中间的人员往来，实在是特别频繁，而且天天都是在谈项目，基本每天都有落地项目。现在因为大四，现在写论文，我论文的题目是中国与中亚合作状况与问题研究。你记着，中国就是一个商业的大海，通过吉尔吉斯这个汉码头向周边国家做一个辐射，这就是你最好的一个论文节点。谢谢您的指导，我一定会努力，一定会用我的所有的知识，通过吉尔吉斯斯坦把中国的产品发到全世界。跟你巴拿特威利近一点嘛，你这。我的侄子在美国上学呢，上了1年，然后后来不去美国了，他现在在中国的在西安呢，不知道西林回去跟他们说的啥，我也不知道。下面的我的老3的儿子也来了，老4的儿子也来了，现在他们都在西安呢，4个侄子都在西安。我现在在陕西师范大学上学，毕业以后我就回国了，
就和中国做生意。我觉得我的国家和中国关系很好。最后光从其实这去年有100万辆中国的是，在别的国家也是。我们国家没有海，但是我们的旁边是海洋，就是中国是海洋。来到香港，我看到了真实的中乌班列，希望未来长号也能开到吉尔吉斯斯坦。“一带一路”倡议提出以来，中吉之间的伊尔克什坦口岸、托尔嘎特口岸，还有目前正在建设的中吉乌铁路，改变了欧亚运输网络的架构，使吉尔吉斯斯坦起到了连接整个亚洲的纽带作用，缩短了吉尔吉斯斯坦与世界的距离，实实在在的给我们中亚国家带来了不小的经济效益。我梦想毕业后，能像我的父辈一样，用我的能力和热情，为“一带一路”的发展添砖加瓦，努力为中国和我们国家之间的友谊与发展开拓更广阔的空间。